明明是台铁亲子车厢，但里头不见家长带着小孩，也没看到孕妇，只有大批移工席地而坐。看到这幕，其他旅客超傻眼，并不会有人去查阅是不是亲子车厢的乘客。台铁亲子车厢只有12个位置，优先提供给12岁以下孩童家长跟孕妇来定位，但却有人无视美意擅自闯入，尤其在周五晚间桃园到台北，周日傍晚桃园到中坜，这段期间最频繁。台铁回应，如果被查到，会要求旅客重新补票，并加收50%票价，但要抓没那么简单。真的很缺人啊，上面在补人的速度又慢啊。他一趟车出去，他除了验票、管控那个车上的秩序，他不可能一直顾在最后一节、12节那边看你有没有人那个乱闯。麻烦轮椅的位置不要占用。直机台铁假日自强号加挂的升降车厢同样也被占据，直接坐在车门口阻碍轮椅族上车动线，就连专属空间也被霸占。这边不都会有学生或其他坐站那个位置，他们要坐席地而坐，因为本身他们自己台铁人员也不会去管，那我们家长自己要去喊，那有的人不鸟你啊。为了顾及不同族群旅客，台铁设专属车厢，如今问题层出不穷，难免也引发讨论。记者刘佩宏、韦涛采访报道。